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伍佰。2023演唱会，伍佰的广场舞神曲，你知道是哪一首吗？这也是伍佰演唱会最有动感的散场神曲了。突然有一天，我跳了一个舞，招牌的舞啊！我完蛋了，我要一直跳啊！我跳了七年了。听多了伍佰的青春情歌，我们来了解一下这首动感神曲。今夜，我们都是伍佰。每一次现场演出的互动，伍佰的花朵舞更是带动全场，简直是万人蹦迪场，又像是全场一起广场舞。你是我的花朵，我要拥有你，插在我心窝。网友直呼，原来伍佰真的是被摇滚耽误的广场舞高手。伍佰自创的花朵舞到底有多大轰动？看看你有没有见过这熟悉的广场舞动作就。